今天在日本的快消品牌机油店前有很多人在排队，他们在干嘛呢？我们去看一下吧。其实机油跟大家熟悉的优衣库是姐妹品牌，他们隶属于日本的同一家公司。原来今天是机油发行宝可梦联名款的日子，很多衣服都或多或少的有了宝可梦的元素。这是一件像工装的半袖衬衣，右胸的位置绣了三只皮卡丘哟。这是一件黑色的半袖衬衣，这是一件白色的宝可梦 T 恤，正背面都有宝可梦的英文，还有宝可梦的睡衣，绒绒的手感特别舒服。每一件睡衣上都绣了一只睡觉的皮神，还有宝可梦的内裤，四款内裤都是暗色系的。这条内裤上有一只奔跑的皮卡丘，还有宝可梦的袜子。这一系列的袜子感觉都很厚。这款袜子上有宝可梦的英文。这次联名款除了男装之外，也是有女装的，给大家也看一下吧。另外还有童装，日本的小朋友从小就可以穿上正版的精灵宝可梦的衣服了。除了衣服之外，还有手机壳和卡包在卖。看了这么多，我也来选两件试一下吧。这两件貌似还不错。这一系列的服装设计主题是捉迷藏，宝可梦会从精灵球的后方探出头，或者是出现在衣服的下摆等地方。这一件 T 恤就在这里出现了一只喷火龙，这一件上全都是密密麻麻的宝可梦，感觉密集恐惧症要犯了。两件都挺喜欢的，买哪一件呢？如果你来到GU的话，会不会也想要买一件呢？